大家都知道是大势至菩萨化身来的。那么我们修净宗的同修，大家都知道大势至菩萨《楞严经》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。大势至菩萨呢，用念佛这个方法达到圆通，可以说是念佛的专家。那么念佛的专家啊，应化在我们这个时代，在我们这个地区啊，他为什么特别提倡这三本书？这值得我们所有净宗同修深深去思考。啊，我们常讲啊，念佛法门啊，依照弥陀经修学的宗旨，三个条件：信、愿、行。信愿是前导，啊，行就是去落实，行就是念佛。啊，念佛是正行。啊，但是呢，我们很多净宗同修啊，都有一个共同的问题啊，就是念佛呢多年了，功夫还不得力啊，这是世界各地啊很多净宗同修大家共同的一个问题。啊，那么念佛正行功夫不得力啊，不能念到一心不乱功夫成片。啊，这个时候我们一定啊要注意到住行的重要了。啊，为什么念佛功夫这个正行不得力呢？就是缺乏住行。助就是帮助的啊，像佛说《观无量寿佛经》讲的净业三福啊，就是我们念佛正行的助行啊，补助的。所以佛在《观经》还没有讲十六观之前，先告诉韦提希夫人，先修净业三福。那么净业三福，第一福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，这是人天福。第二福受持三规，居足众戒，不患威仪啊，是出世间二乘人的福报，声闻缘觉小乘福。第三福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圣，劝进行者，是大乘菩萨福。这个三福啊，就像三层楼一样啊。那么第一福是基础，第一福是基础。所谓五乘佛法，人乘佛法，天乘佛法，声闻成佛法，缘觉成佛法，菩萨成佛法。那么人是五乘佛法的根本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呢，不懂得怎么做人，怎么处事，怎么接物。平常在生活当中啊，这个心不能安定下来啊，那么我们生活上的问题没有处理好啊，那么你面对的那就很多困扰，很多灾难了啊。因此呢，
就影响到我们念佛功夫的成片，一心不乱。所以印祖我们可以体会到，他老人家一生这三部书印的最多啊。当然啊，对于没有学佛的人啊，可以帮助他们不堕三恶道啊，能够稳住人天生。